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最后要请教一下汉廷啊，因为这个美国的前安全顾问曾经说啊，这个要把台湾从刺猬变成豪猪啊，所以现在就是要把他们军火商仓库里面剩下的爆销的东西都赶快送过来吗？当刺猬当豪猪，美国就是不把台湾当人来看，为什么都把台湾当成动物来看呢？而且实际上美国多次的，不论是今年的或者是去年的国防部所做的两岸兵推以及最后的报告，呈现的都是美国的军队如果来到两岸这边，美军是全面败退，然后呢两岸问题最终得到解决。那两年的报告、多年的报告都如此，结果明明报告如此，然后就接着来鼓吹说台湾赶快买军备，所以你的报告很明显的就是你的推销品，鼓励台湾花钱买军备。那第二个呢是，就算我们花钱买了这些军备，按照你别的这些估算，那买了还是美军全面溃败，那到底买了干什么呢？不如把这些钱省下来。